这个年代还有在吃达美乐吗？最近被它这个新产品吸引到，长得很像蛋挞的披萨。蛮好吃的。还有3种口味啊，一个60块，好像还蛮值得体验的。我感觉大家都爱吃必胜客，但是达美乐依然屹立不摇。偶尔想吃披萨，花点小小的钱就可以得到大大的快乐。达美乐这次做得不错，口味在这边大家自己看。我很好奇，这个年代真的还有在吃达美乐吗？啊，有吃的朋友，你们达美都点什么？可以留言让我知道一下吗？